大有的12伏的电池5208的，这个电池呢是广州粉丝寄过来的，它是充电亮红灯，就是不能充啊，就是这样子，红灯闪啊。那像这个电池呢，只要是充电充不进，基本上就考虑是电芯坏了，因为它这个电路板上面呢几乎没有什么元器件的，一个热敏电阻，然后背面还有2个电阻。这个电池拆的话，当时拆的很费劲，就第一次拆这个电池，它里面是灌胶的，又不敢用那个拆机棒去撬，因为它这个是锂电池嘛，怕短路嘛，最后是给它加热，用热吹风机给它加热，加到很烫的时候呢，然后这样子吹掉下来的。那么这个电池我们去检查它的故障啊，它就是有一组电芯坏了，这个地方是总的负极，这里把它插进去，然后第一组 3.619 正常，然后我们看第二组 3.618 正常，然后看第三组，在这里啊，第三组在这里。只有 2.5， 等于就是第三组就是正极那一颗啊，它的电压跟其他的比相差了有 1.0 的压差嘛。那么我们就给它把这个电芯全部换掉，换成三星 30Q 的，就是 3.0 容量。然后这个电池的拆呢，我们先从这个背面把这个地方给它拆了。这个是总的正极，拆的时候还是要注意，就是它这个现在呢还是带电的啊，就是不能短路，一短路呢它就打火嘛。然后这里的两端。然后我们用电烙铁拆这个保护板，拆这个角，这个 B2 角，边拆边摇这个板子，把它摇下来，好，下来了啊。然后拆负极这一颗，看这块电路板啊，它就是这里各有一个电阻，然后这里有一个热敏电阻，整个电路板上面就这3个元器件，它跟其他的保护板不同啊，其他的保护板上面就它的那些元器件就非常的满，所以这一款电池，但凡它就是说充不进电，几乎就不要去考虑是板坏啊，就肯定是电芯坏。这3颗就是我们用于替换的电芯，三星的 30Q， 单颗是3000的5C 放电啊，就是单颗放电电流能达到15安培，是足够这个手电钻使用的啊。拆机的准新的，不是全新的，都是测过容量的，跟新的是一样的，就容量都是足的。我们看它内阻吧，12.6、12.9。12.6，内阻就是反映电芯的衰减情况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始焊接，这里是总的负极，中间这里留一点点缝隙，因为它这个支架呢也是有留缝的，大概留个不到1毫米的缝隙啊。装上支架，现在就焊接电路板。对好位置，可以。啊，这个电池呢就是这样子的了，就是焊接完成了，组装也就完成了。它的总正总负在这里，11.09，正常的啊。充电测试，正常充电是绿灯闪。哎，这个就是正常的，没有问题。它原装的是这几个极点打胶，也是还原原装的打回去。然后还有这个热敏电阻也是打胶固定，装入外壳。可以的。那么现在这个电池它的容量就是得到了提升，是3.0的容量，原来是2.0嘛。这个后盖的拆除方法就是这里3个卡扣，用这种螺丝刀插进去，这样子撬就出来了，就这样子撬啊就可以了。这个后盖拆的是比较简单，主要就是里面因为它打了胶很难拆得出来。好，这个电池呢就是这样子升级维修完成了，感谢粉丝支持。